先对不对？你们想听什么歌？红雨，红雨吗？红雨，那我们就唱一小段。有许多人是在1995年的春节联欢晚会上第一次见到孟庭苇，那么也是我第一次在节目当中发表这首歌。这首歌后来呢，让许多人认识了我，也是透过当年的春晚。那么一直到现在，去好多不同的地方做演出，都会被指定要求一定要唱这首歌。那这首歌是我们共同的回忆，为你们带来这首《风中有朵雨做的花》。